又是星期五，今天行的路段就是由梅窝行到嚟愉景湾。好了，这条路见不见到它的楼梯啊？好像没有见到，我们一阵就会行大约两个钟头就可以去到愉景湾的了。今天好好天啊，但是现在27.5度啊，会一路行楼梯上到去，好像个山呢最高就去到200多米的咋，好矮的咋，所以这个应该难度就不太高的。这里全条路的楼梯都是很漂亮的石级来的，还有一些铁的扶手，都挺好行啊。星期五又不是很多人啊，最啱就是呢啲非常時期，想冇乜人行山。哇，行咗半個鐘，嗰、那個就係梅窩碼頭咯。我哋頭先搭船嚟呢度，一路行，沿住呢個銀礦灣行到盡咧，就會有個指示牌行上山嚟呢度啦。哇，好靚啊！呢条行山径咧，其实啲路真系好好行噶，所有咧梯级都劲靓噶。佢唯一最难嘅地方就系不断行楼梯上向上咯。不过对于我呢啲前世系会跌落楼梯而死嘅人嚟讲，我觉得呢条行山径真系好易行噶啦。大家记住行山要将自己嘅垃圾带走啊！哇，咁快就上到山顶啦！山顶嘅嗰边有个艇，跟住我哋就喺嗰边揸啦。小试牛刀，如果俾个评分呢一个山咧，行山望话两粒星，我觉得一粒半啊。佢嗰两粒星个难度高系在于应该一开始就系咁上楼梯嘅啫，其实都几易行啲路。头先喺呢度落嚟噶，应该会一路行斜路、斜路、斜路、斜路，然后一路落山，所以落山嘅路段系非常之轻松噶。哇，行行下，有间废置咗嘅屋啊，劲得人惊咯！呢间废置嘅屋咧，已经被啲树啊嗰啲咧遮住晒，完全冇路入噶。呢度又有另外一间废置咗嘅屋，都真系几得人嘅。哇，好啦，我哋应该好快就可以去到愉景湾啦，跟住个路牌行先。呢间就系修院啊，请低声说话。我原本以为是一路落斜路，原来不是的，原来这里有个分叉路的。我哋呢度应该嚟到呢个莲树湾嘅地方嚟噶啦。咁呢条路径咧，我觉得咧，下落楼梯嘅人咧，
由梅窩起開始行係最好嘅，因為喺梅窩開始行，全部上山嘅路段都係行樓梯，落山嘅咧全部都係行斜路啊。但如果你調轉咧，咁你就要落樓梯噶啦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去住。经过了很多很多很多岛民的家之后，终于来回一个沙滩。好了，行山的路段应该到这里就完结了。我们行了两个钟头左右，不过呢我建议呢都是呢在梅窝度开始好一点，在愉景湾好像很难找到个入口。今天条片就到这里为止了，如果喜欢我条片的话就记得 like 啦， subscribe 我的 channel 同埋 share 啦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好啦，而家要搵返條路點樣去返愉景灣碼頭。